实际来处理，看这些啊，那向量的我把它叫向量的四则运算啊。好，那向量四则运算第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加法啊，我们讲这边的加法啊。好，那加法的话呢，其实你们国中都学过了哈，我们以作图法的话啊来看，好，而且很简单啊，你们国中学过嘛？假设有一个向量在这里，有没有？那另外一个向量在这里。 好，随便画啊。好，那怎么加？你们国中学过合理嘛？好，所以大概知道怎么加。国中说有2招嘛，哪2招？平行四平行法跟三角形。我觉得这个也很绝啊，这个道理为什么要叫2个？这就是同个东西嘛。好，来看一下啊，没事我们就讲啊，就是以国中的概念就是平行四平行法啊，第一个啊。好，所以加起来之后呢，就是这一段，有没有啊？这一段这条这个箭头就是怎么样？就叫做 a 加 b 啊，所以国中有一个缩写只教你图示法啊，它还没有真的让你用坐标法，而是用实际去算啊。好，那这个大小等于多少？啊，有了，那哪个叫三角形法啊？那三角其实也有点不一样啊，就是说你要去画这个三角形是一个概念，这叫我们可以把它推广成多边形法啊，就是我可以把很多个向量头尾相接之后，啊，最后再拿点过去啊，这样也是很方便啊。 啊，不过意义上就一样啊，就是这个向量啊。那这向量大小怎么算？注意了啊，这时候你就有几个选择哈。第一个，好，我们来说看这个时候呢，我把它分成所谓的坐标法跟所谓的几何法啊。好，那坐标法是什么意思呢？好，如果它给我坐标的话，好，考试的时候如果它给你坐标，好。 你就不要怀疑，就用坐标法啊。如果他没有给你坐标，你就要考虑了啊。你要用几何法这种坐标法也可以，你可以硬自己取个坐标啊，示范一下啊。那坐标法有多方便？你看一下，这时候呢，我可以这样画，就是这样写啊 ，A 向量啊加上 B 向量。那我如果知道他们各自的坐标的话，我就可以这样写，有没有？加上 B 的话呢，啊，要这样写啊 ，Bx By 没有啊。 好，那加起来就变多少？就变 ax 加 bx， 可以吗？啊，够好 ，ay 加 by， 这样可以吗？就这样 ，OK 好。所以呢，比方说我可以举例的哈，就我们以这个为例哈，就可以把坐标画出来啊。好，那坐标当然通常题目就已经画给你啊，比方我这边只是示意一下啊，假设一个坐标，我们这样取一下啊。好，那坐标在这里。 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取出这些分量。好，怎么说呢？第一个假设这里这是 ax 跟 ay， 这样有没有？这个地方这个向量是 ax， 这样有没有啊？那这个向量呢是 ay。OK 好，那另外一个呢是这个 b 向量啊 ，b 向量我可以把它分解投影在。 2个坐标就是分解成2个分量，有没有？这个就叫 bx， 好，我故意画成负的啊。那这段就是 by。OK， 好。那结果呢？它的向量和怎么做呢？就怎样？很简单哦，说起来也很简单，就是 x 加 x，y 加 y， 就这么简单。好，所以呢，比方说这时候加起来，我把 bx 加过来，好，把这一段加过来，好，所以你就发现这段加过来之后就变多少？ 就变在这里，有没有？所以它刚好就会等于什么？好，我把它写过来啊，所以这段就等于 bx bx 用写法，所以这段是 bx， 这是 by 好，那一样道理 ，y 方向呢，我把它加上来啊。那加上来是注意哦，不是叠上去，加上你看箭头是相反的哦，跟刚刚相反的加方头尾相接嘛啊，所以我是把这个再加上来，有没有？加上这个好。 所以结果呢，我的大小呢是这一段，好，所以呢，这最后的向量呢会得到是这一段啊，这一段就得到好相加之后的这就等于 ax 加 bx 好，那这段就等于 ay 加 by， 这样可以，好，所以就可以直接这样，直接这样做，好。 那有些同学我发现讲到这边他就有点困，就有点烦了就是到底在讲什么啊？我们再讲的更具体一点就比方说
我以这个为例啊，比方这个是随便啊，比方说4好，只要2个坐标，我刚刚读是随便画的，我只是用这个刚刚的图来说明啊。那假设是3负2好，比方3负2好。我发现我给数字很多同学就知道在干嘛，好，那怎么加？很简单嘛，好，4加3等于多少？就等于7，好，4加负就等于多少？有没有？所以我这向量就等于7、2，好，就出来，这样可以吗？好，只是像我讲完之后，有些人说，老师你干嘛这边解那么复杂？好，因为很简单，因为这个东西你要开始习惯这些抽象的符号的，你要开始会用这种所谓抽象符号去思考。好，那当然一开始你们会不熟啊，有些同学现在好像刚开始开学考，很多人说老师我很多东西包括符号不熟，很正常啊。你现在到了高2，可以算正式的要具备这种能力。好，所以我会一直用不同的表示方式给你看，好，你习惯就好了，你也不用害怕。好，说真的，好。好，那除了坐标法，其实做法就很方便啊，而且我先跟你预告啊，加法就是 x 加 x，y 加 y，那减法呢？一样哦 ，x 减 x，y 减 y， 好，那乘法呢，也是乘法就 x 乘 x， 然后加上 y 乘 y， 就这样，好，很方便，好。那可是有时候可遇不可求啦，有时候题目它就很贱，它就不给你坐标，好，那不给你坐标怎么办？啊，你有时候就有2个选择，你就可以硬把它坐标取出来，好，看好不好取，好。那第2招是怎么样？可以利用所谓的几何法，好。好，那什么叫几何法呢？因为我们图都画出来的嘛，我们可以从它的几何关系去得到这个大小。好，那这几何法的概念在哪里？我这边也补充一下，这边有一个比较多同学容易混淆的，好，我这边说明一下啊。好，假设这个是 A 向量，好，我尽量画的是类似的，好，那它题目有时候它就故意不给你。大概这样，好，那现在呢，比方说题目的时候，他就故意不给，他就直接给，比方说这个是，数字还没有漂亮，随便啊，比方这个是4好，这个3，随便啊，这个5，我不一定要跟他们一样啊，这个3，举例啊，然后它夹角怎么样？可以的，啊，比方说那个100度，125，随便了啊，比方125度好。那这时候怎么办呢？注意了，这时候呢，重点就在哪？这时候我们可以利用所谓的几何性质，好，那几何性质这边注意了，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关系，这个，比方说一个三角形，3个边长 A、B、C， 然后角θ，有没有印象？这叫什么定理？我知道 A 跟 B 跟角要求 C， 这叫什么定理？余弦嘛，有没有学过的？不知道有些人你们余弦定理学过没有？学过举手。应该知道了，对不对？好，我看很多人都可能会忘记，或是好，那余弦定理很简单嘛，就等于根号怎么样 ？a 平方加 b 平方减2ab cos， 怎么样？就这样了，对不对？好，所以呢，我要来求这个向量和的话，也简单嘛，它的向量和就等于好，我们刚刚是做图给你看的，对哈？平时运行法也好，它的向量和就等于好 ，a 加 b 好 ，OK， 那不过这边我们得到的是它的大小几何法则得到大小方向你要自己再去表示那这是它的大小就等于根号有没有？a 平方加 b 平方加2ab cos， 没问题，是这样，它的大小。这样问题，这样可以吗？可以，很多人点头点头才奇怪，你会发现这2个公式不一样，要搞清楚为什么我怎么讲？因为我后来发现很多人都这样，平常就是反正就这样嘛，余弦定理就这样听了，然后就背，就考试的时候呢，余弦定理好像是减，怎么办？背错了就是把它改成减，有没有？问题出在哪里？加还是减？加减，加减，都对了，搞清楚那中间这边有一个小地方你要搞清楚，为什么？因为这个三角形这个三角形是它的第3个边，有没有？可是今天不一样，我们今天呢，你如果写成减的时候是得到的是这个边有没有？
你如果写成减的时候呢，你会得到怎么样？你是得到了这个三角形的第三个边，这样对吗？好，那这个等一下我会讲，这个其实就是 a 减 b， 比较方便看啊。那只是 a 加 b 方不是这个，不是这个边嘛，是这个边。好，那怎么办呢？其实我可以稍微动个手脚，好，怎么说呢？刚刚已经知道，我是不是可以把 a 怎么样？把 a 移到这里来嘛？有没有？我刚刚是这样讲，好，就是 a 移到这里来，好，所以 a 向量呢移到这里来，好，所以这个是 a 嘛，这是 b 嘛。所以这个蓝色的边可以算，可以啊，一样 a 平方加 b 平方加2ab 怎么样 cosine 可以吗？可是按减啊。照余弦定律的话是 a 平方加 b 平方减2ab cosine 阿尔法，这样可以了吗？好，那可是注意哦，我们题目通常不会告诉你阿尔法，我们给的是西塔，对不对？那阿尔法跟西塔什么关系？你不用担心嘛，它怎么样？它其实 p 好，或者再换啊，这个就是西塔，有没有？所以 cosine 阿尔法跟 cosine 西塔它怎么样？一不一样？一不一样？它这是互补嘛，对不对？互语，互补啊，互补对吧？那 cosine 阿尔法跟 cosine 西塔一不一样？一样嘛，对不对？只是差一个什么符号，没有错啊。所以照道理，我们以余弦定律来算，应该是减2ab cosine 阿尔法，可以吗？但是我把它换成西塔就变加了。没问题好，那结果以结果论来讲，也刚好很这样很符合哈。为什么？因为向量相加的时候呢，就等于加。好，那等一下可以教你相减的时候呢，这个就变减，也很神奇，这样可以吗？好，这个是这样想。好。那所以呢，这些过程当中其实都一样啊，你可以把它换成那个坐标，你可以把它利用几何法都可以啊。这个时候我们在范例的时候，我在示范教我两个方法都做给你看啊。